大家好，我是芊芊，我们现在人在台中潭子最热闹的胜利商圈。胜利路上美食满满，也有公车站牌、国民运动中心、全联、银行、邮局都有。潭秀国中、潭子国小近距离接送。潭子科技园区、黄文市场、火车站约600公尺。上国道4号、74号道开车5到6分钟。汉神百货、北屯好事多也都很近哦。这里的生活相当的完整方便。今天我们要带大家来看3房加1个平面车位，有管理员，也有垃圾子母车。重点是管理费每个月只要1200块，就在星巴克的正对面。模范家电梯华夏，屋龄31年，总户数84户。管理时间礼拜1到礼拜6，早上7点到晚上11点。管理室门口是胜利9街8米活路，对面也有停车场，亲朋好友来找你都非常的方便。那我们现在进来看咯。管理室进来，右边是资源回收的地方，垃圾子母车在车道口旁的小房子里面，左边是管理室。中庭就这样小小的而已，整体环境都很干净。上来没有无障碍空间，要走5个台阶。上2楼，总楼层7楼，我们在2楼，1层3户，1部电梯，1个逃生梯。今天要看的就是这一户，大门朝南，这个是自己居住的房子，没有整理过，所以我们今天看的就是格局和屋况。大门维持得很好，开关锁都正常，就看您需不需要换锁和重新上漆。入门这里它有规划了玻璃式的屏风鞋柜，区隔出了玄关和旁边的餐厅区。总建坪34坪，室内加阳台，空间就有23坪，3房2厅2卫浴。电箱就在餐厅区的墙面上，这里可以放置4人座的餐桌，大小适中。两边的柜子都已经旧了，就看你要继续使用还是我们把它拆除。餐厅的这一个区域墙面有些微壁癌的问题哦，这个都请壁癌防水的来帮您做过改善就可以了。从这个凹折处算起，完整的客厅空间就有4坪，挑高2.6米，双边墙面净宽3米。客餐厅的墙面上都有贴上壁纸哦，在这个地方它也有些微壁癌的问题哦。31年的中古大楼通常都会有壁癌的问题，这都蛮正常的。地砖整体使用上都没有问题，只有部分有一些小缺角，不影响使用。如果你真的很在意地砖有缺角破损的问题，我们可以在上面直接铺上耐磨地板就可以解决了。窗户边上的这个柜子也很旧了，至于你要留下还是拆除，就您到现场来评估。窗户开关正常，窗户和冷气窗口边都没有渗漏水的问题。窗户外有小花台，外面的不锈钢铁窗和雨遮都维持得不错，可以继续沿用。看下去就是管理室门口，接着来看厨房区。厨房区冰箱因为动线的问题，如果你摆在这边比较不容易进出，所以你也可以把它放在餐厅区，两边墙面都有放置的地方，就看你使用的习惯。客厅的大门已经拆掉了，是因为法规的关系，所以门暂时先放在这里。厨具组的部分都已经非常旧了，建议一定要全部换新。水槽下面柜体也都腐蚀凹陷，真的要整组换过。阳台门维持得不错，开关正常，可以沿用。洗晒阳台深度最长 1.9， 这边最大宽度 1.7， 然后缩进来之后，这边的最小宽度是 1.2。水龙头、落水孔和插座都是在这边哦，但是这边因为洗衣机放置以后纱窗难关门，所以他又做了一个拧管哦，让洗衣机放在这边，又另外再拉了一条电线。热水器的部分它没有安装墙排，所以我们进来住的时候，你要再重新换新的，或者是旧的沿用，也要装墙排出去。铁窗雨遮都是完好的。朝东看出去，左边是我们第2个房间的窗户，与对面的栋距 1.6 米。接着我们看公用卫浴。公用卫浴没有开窗，卫浴如果不想整个重做，至少洗手台要换过，因为有破裂了，换新的比较安全。厕所出来的2个墙面目前看都没有壁癌的问题。那我们接着看第1个房间。空间就有 2.7 坪，窗户朝北。这个房间属于长方形，目前是放置衣柜和当书房使用。
如果要放床的话，衣柜要拆除，重新规划。书桌是旧的，都还很好使用，但是下面的地板就已经损坏了，一定要再更新。窗户开关正常，比较紧了一些，外面也有做不锈钢铁窗。衣柜的部分都还完好，可以继续使用，就看你要不要整新贴皮或上漆。门的部分就不行了哦，门就整个坏掉了，一定要重新换过。来看第二个房间，空间约 1.9 平，窗户朝东，窗户开关正常，外面的雨遮铁窗也都是完好的。看出去右边的窗户就是洗晒阳台。柜子也都旧了，那尤其是在打开门的时候，铰链的部分也有故障，要再更新。地板也都维持正常，门也开关都 OK 哦。那但是有一些裂开了哦。跟公用浴室的隔间墙目前也都没有壁癌的问题。来看主卧房，主卧房的空间含卫浴就有 3.2 平，窗户朝北。衣柜的部分也都旧了，但使用都正常，就是看你要刷漆还是贴皮整新。从这边开始，柱子下方到前面的空间，这里是阳台外推的地方。外推墙面它都有用木板装潢，那到这边它就有一些渗漏水的问题，这个需要请专人来处理。窗户开关也都正常，也是比较紧了一些。外面也有做雨遮跟铁窗，看下去就是管理室门口。客厅的楼下是设计公司，第一个房间和主卧房楼下是素食早餐店。早上会不会很吵？还有味道会不会很重？如果你有这些想法的朋友，建议你一早可以来这边现场感受一下评估。像我一样也是住胜利商圈，我的楼下一样有很多的餐厅，我是觉得蛮习惯的，所以就是看每个人自己的感觉来决定。来看主卧房的卫浴，主卧卫浴不大，一样可以洗澡。整体维持的不错，就是旧了，就看你有没有想要整个重新做过。主卧卫浴出来的墙面目前也没有壁癌的问题。房子的格局都看完喽，我们下地下室看车位。电梯直达地下室，我们的车位就在电梯口边，蓝色休旅车这个位置。如果我们的机车要停的话，侧边这个是屋主他车位使用的地方。停一部机车1个月就要再缴100块的清洁费，最多可以停到3部机车。车子开出来以后，顺着车道就可以上1楼了。目前售价998万，3房加1个平面车位。我们楼下就是胜利商圈国民运动中心，整条路都是美食商家、邮局、银行、公车站、火车站都在我们的旁边，非常的方便。年底即将开幕的汉神百货也离我们非常的近，喜欢这一区的朋友赶快联络我，现在就来看。